今天是3月25号，下午已经收盘了，尾盘再次出现跳水动作，A 股今天是掀起了一个跌停潮。那 A 股出现高位的30跌，接下来怎么走？明天会继续跌吗？20天均价线跌破了，那下一个目标在哪里？3000点能不能守得住呢？还有今天杀跌的主要原因是什么？我相信大家都已经明白，今天之所以跳水，最关键的原因还是利空的影响，证券在砸盘，还有就是题材板块出现一个明显的出货行情，什么意思？就是高位票出现了一个资金的出逃。但是有一个现象就是，A 股在全线跳水杀跌的过程中，北向资金却在买入流入。大家看，北向资金当日净买入55亿。净流入76亿，那么到底谁是对的呢？是北向资金对了，还是我们的内部资金对了？这里出逃到底是对的还是错的？怎么看？带着这些问题，我们就盘面做一个分析。在讲分析之前，大评论区一波888支持一下。现在大家最关注的问题就是3000点能不能守得住？3000点的位置，我们能不能低吸？或者说我们要什么？要直接跑路？这个是大家最为纠结的。那么大家觉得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其实从技术方面来说啊，A 股并没有出现特别大的一个什么杀跌啊，这个恐慌情绪并没有发酵。你看有人会说，没有恐慌情绪吗？没有恐慌情绪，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跌停票？那么这个跌停票主要集中在哪里呢？主要集中在近期大涨过的一些品种、一些主线品种上面。所以你看今天跌的比较多的，跌10个点或10个点以上的，几乎都是近期大涨的、暴涨过的票。所以你只要避开这些票，我觉得问题都不大。那问题来了，跌停潮一来，那就会有一些什么，有一个脉冲的效应，会导致这个市场恐慌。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到底该怎么去操作呢？其实啊，大家记住一个细节，就是板块内的轮动就行了，高低切。只要记住啊，这段时间不要再去追高高在上的，涨了几倍的或者是几十个点的，我觉得问题都不大。好，那回到这个市场。这种行情下，我们的股民啊，到底是选择继续持仓，还是选择减仓呢？这是一个学问啊！大家看，在下午的时候，这一波跳水也是比较凶、比较厉害的。收盘一看，全市场有超过4500家票是属于下跌的绿盘的，只有700多家票是上涨的。你让我看一下，今天虽然说只有700多家票是上涨的，但是涨停的票仍然有46家，下跌票有37家。那在这种情况下啊，明显的是，这个涨得少啊，跌得多。你看呢，涨停的票却比跌停票要多，这里就让他感觉疑问了，对吧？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况？其实说白了就是什么，有一部分资金在做什么，在做一个补涨，做这一个补涨，就是主线品种的轮动补涨。所以我觉得它才是一个接下来我们需要留意和重视的一个点。好，那回到这个市场本身，那这些热点板块、核心板块怎么看？接下来我们来说重点了，来说一下大家最为关注的一个板块——证券。其实，在我的前面的视频当中跟大家讲过啊，证券之所以跌，大家都知道是什么原因呢？今天是直接低开往下压，它跌的原因啊，大家心里都清楚，是因为中信事件，对不对？中信跟上面村里啊，是吧，杠起来了，最终的结果是上面要核查它。那你作为证券板块里面的行业龙头，你如果说查出问题的话，那么会不会把其他的一些证券也带出了一些问题呢？所以啊，大家在这个位置啊，对证券板块出现一个恐慌，今天的下跌啊是由它所主导的。那么证券板块一跌，大盘能不跌吗？其实我在前面跟大家讲过，证券板块一涨，大盘就涨；证券板块一跌，大盘就跌。但是你发现没有，今天证券板块跌了3个点以多啊，但是大盘今天并没有跌多少。上证指数啊跌了0.71%，并没有跌多少。那原因是什么？原因就是其他板块没跟跌。你比如说银行，对吧？银行它还在涨，银行它还在什么？还在反弹。所以银行一反，它就什么就把这个指数的这个下跌的速度给它这个减缓了。还有就是权重板块的这个中字头啊，今天的表现的话啊，其实它也是比较稳的，只不过是尾盘跟随跳水的，对不对？你看。今天其他大多数情况下，它都是属于震荡的，甚至在上午这个时候，它还是红盘那个位置，只不过是后面这1个小时左右啊，被动的跳水杀跌了所导致的。但不管怎么样啊，
权重板块目前属于一个分化的行情，高位的啊，这个权重板块它可能也会短期形成一个补跌的一个状态，所以我们要避开啊，要注意。从市场的节奏来看 ，A 股短期的这个机会啊，不是特别的明显。那为什么说不是特别明显呢？我们的主线品种其实大家都知道，在科技加汽车，但是随着今天科技汽车调整，跌停票的一个增加，所以大家在操作上面都面临着一个谨慎啊，尤其是近期的市场啊。比较火爆的 AI 方向，我觉得大家是吧要避开高位的啊，这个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好，刚才讲了今天的下跌跟权重板块证券有关系，那么很多人说啊，证券板块怎么理解啊？在前面视频呢，我跟大家重点讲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回到这个市场啊，今天的 A 股权重压盘了，题材跳水了，那有没有看点呢？看点你看今天有一个方向比较强势比较牛，那就是油气开采。哎，由于开采比较强，那出现了一个强势上涨。这里我们最为关注的，比如说中国石油，对吧？这个票今天表现也算不错的，包括前段时间强势的中国海油。那么像这种类型的票怎么理解？说真的，你发现没有？今天的中国石油在这一个上涨过程中创造了一个什么新的反弹的高位，对不对？在前面我跟大家讲过，它为什么会涨？这几年啊，石油板块出现上涨，原因是什么？是因为石油价格的持续上涨。那么很多人说，为什么石油价格会上涨？这里就不得不说啊，跟俄罗斯啊，跟乌克兰的这个什么战争有一定的关系。所以啊，这个就跟这个现货价格有很大的关系。现货价格如果能维持高位，能继续涨的话，它仍然还是会有机会上涨的啊，这个是大家需要注意的。但是我们从目前的盘面看啊，它确实是在高位。所以啊，像这种方向的话，你去参与的话，就要结合现货的价格来看。那从市场的反应来看，今天除了这个油气这一块啊，这个中国石油、中国海油在护盘之外，还有一个就是银行护盘啊，银行的护盘，其他板块几乎都不行，几乎都是绿的。当然有一个利好加持下的小米汽车今天不错，但是我觉得这个就是啊，就是什么属于周末利好加持下的，能不能持续还真不好说啊。所以大家在操作上面还是要保持一个理性，保持一个谨慎。有一些票的话，它短线可能会迎来一个这个补涨的机会，我倒是觉得大家可以注意一下。但中长期来看啊，在操作上面，尤其是在追高这一块的话啊，还是要什么？还是要保持一个理性，保持一个谨慎。好，其他板块啊，主要跌最冲的、最惨的啊，就是近期暴涨的。你比如说纹身视频，这个我在近期也跟大家讲过啊，它是属于什么？市场的核心品种、人气品种。那你看今天一个大阴棒杀下来了，所以你只要避开高位的，不去高位去顶的，问题都不大。那你去高位顶的，当我没说啊。还有就除了这一块之外，还有你看包括短剧游戏啊、传媒啊、AI 手机啊，说白了就是今天大跌的都是近期市场里面的核心品种，就是近期市场里面大涨过的品种。这个也给大家提了个很多次啊，就比如说我在近期跟大家讲，我说比如说这个科技里面的啊，华为啊、人工智能啊这些方向，跟大家说了很清楚，不要盲目去追，不要盲目去紧。尤其是像近期表现比较强势的什么，一个是这个 AR 手机，还有一个是低空经济，对不对？那像 AR 手机的话，今天跌的是比较惨的啊，大家看一根大阴棒直接下来。我记得在上周跟大家讲过这个方向啊，在这里的时候啊，有人跟我说这个怎么办，套住怎么办，我说不要急，后面会有机会拉起来。但是拉起来有些人就忍不住了，直接就追，直接又追，你看现在又回了。所以我跟大家讲这个，说这个大概率会反复啊，就这么回事。那你看今天就出现一个反复的行情。那从操作方面来看，这里的话啊，继续啊，如果说往下调整，往下杀，杀到这个低点附近，那你觉得呢，是不是又是一个重新的给的机会呢？好，那除了这个方向之外，你看还有一些就是第二比较长的，就是刚才讲的这个纹身视频，还有这个短剧传媒这一块。传媒在周五啊是表现很强的，对不对？大家记得吧，我周五重点讲过这个板块。那么周五的传媒为什么会涨那么多，那么强势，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新的概念 KMI 概念，对不对？那么 KMI 的一个上涨，但我在周五的时候跟大家讲过，还记得吧，这个传媒一涨马上面临前高压力了。那你想想前高压力这位置，你敢去追吗？你追了不就是接盘了，这不就站岗了吗？是吧？现在回看我以前跟大家说过，当这个指数啊板块个股涨到前高附近的时候，大多数情况下是在什么？大
大多数情况是在选择跑路的，大多数情况下是选择撤退的。这么说啊，现在大家清楚了。好，那今天是一个题材板块的全线调整，包括这个华为啊，包括这个新能源车啊，这些板块都在跌。那么问题是，这些板块跌了以后真的就没戏了吗？并不是的啊，朋友们，这里的调整后仍然是可以去关注，可以去重视，可以去跟踪的，只不过短期有一个阵痛期，有个调整期，这个时候你就不要盲目的去追踪了，你就不能盲目的去追高了啊，这个是大家需要特别注意的啊，特别留意的。在操作上面啊，我觉得这些主线品种啊，近期调整后仍然是机会，只不过大家要避开高位的，你看是不是低位的它仍然有多支票涨停，所以它就是一个板块类的一个分化，板块类的一个高低切的动作啊。只要你把握好这个节奏了，抓住这个核心重点了，仍然有机会获利的。只不过有些人啊，吃肉没吃到，吃面就一大碗，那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了。你看好今天后排有多支票跌了十几个点的，那么像这种票的话，你去操作几遍啊，一定要记住啊，近期大涨过的、暴涨过的，不要盲目的去轻易的去接就行了。这是提醒了很多回的。好，那回到这个市场，今天的盘面整体来说啊，很弱很弱，但涨停的票仍然有这个刚才讲的，仍然有40多个啊。那在这种情况下啊，我们的重心啊，重点还是要咬住这些核心品种上面的这个补涨。除了这个方向之外，其他方向我觉得大家短期还是要注意一下。如果你实在不知道怎么操作，实在不知道怎么做的，那么可以避开调整期啊，避开调整期。那有人会说，那连续三年调整的，那我避开调整期，我那万一它大涨，我不是错过了吗？其实这就是我刚才开头跟大家讲过的，实在你不知道怎么做的，你就找什么，找低位的补涨，或者说找一些其他的一些品种在低位的轮动的补涨也是可以的。包括我在前面跟大家讲过的一些方向，比如说这个新能源方向，对不对？这些方向，比如说像这个以宁德时代为代表的这个新能源方向，那么像这些方向的话，你看它近期涨幅并不是很大，你看呢又有利好，所以啊，一旦出现市场的这些回踩的话，出现市场的一个什么调整的话，反而我觉得是好事，是给了大家一些机会，给大家一个什么可以博弈的机会，给大家一个低位上车的机会，大家认为呢？当然啊，市场既然出现跌停潮了，那么你再去追高位的话，还是要小心加谨慎。好，这一期视频我们到这里就结束了。